零成本解决特斯拉的异响。大家好，我是亮天车道。最近有车友投稿门板处有异响，他就是说是在副驾驶这边没有异响，主驾驶是有异响，左右不对称的异响。首先是副驾驶这一侧，这样敲击过去的话是比较闷沉的声音。再看主驾驶这一侧，这里是能听到这里有这个金属碰撞的声音，就是这一带有异响。把这里线束拔掉，这里一个按掉，好，你看，拔掉。这个卡扣是很紧的啊，不动的。然后这个卡扣是松的，啊，应该异响就是这样子出来的。这个卡扣也是松的，这个卡扣也是松的。为什么我们另外一侧没有异响呢？看这个很紧，啊，这里一侧也很紧。我整个门板位置11个卡扣，我一共松了6个卡扣，然后我就把全部都加固好了。这样子贴在这里，要贴长一点啊，不然装上去的时候会把它翻起来。然后我们再把它装回去。好，贴了海绵条之后会有点紧，不是很好用力。然后我们可以有个技巧，就是把它转进去。转进去就会比较轻松。我发现旁边这里有拉筋条，这有可能是接触车身的啊。反正拆都拆了，我们就把这里也贴起来吧。这个是这里贴好的样子，就4个角落，这里是3根海绵条啊，这里5根海绵条，这里是5根海绵条，这里是3根海绵条，这全部一共是16个海绵条。然后我意外发现了这个尾灯这个连接线束这里有异响。就是轻微的抖动，它都能发出很大的声音，应该是上面这里的这个直接是接触车身了啊，可能是我这台车的组装问题啊。我们解决方法也很简单，就海绵条贴在上面就好了。我们把海绵条贴在这里，啊，马上药到病除。贴完海绵条之后就没有声音了。来，我们先把插头插回去，这个。先装好这2个柱子，螺丝装回去。也没有刚开始的金属碰撞声了。